你们要是不想落得和外面的人一样的下场，就马上停下手中的犯罪行为，否则就别怪我不客气。大哥，冤有头债有主，你要寻仇也别为难我们这些打工人呢。打工人，你们分明是吸取老人血汗的臭虫才对。我们也不想，都是被强迫的。没错，这家伙一毛钱也不给，还动不动就打人，不开单连饭都吃不饱。你们既然是这样，你们可以走了。来人呐，快来人。哎呀，看来你还没有搞明白形势。还需要我再证明一下吗？不用了，大佬，饶命！我全说。你的上线是谁？我不知道他的真名，只知道外号叫瘦虎，早年靠绑票起家，这里一大半人都是他帮我找来的。那家伙在哪儿？我不知道，他的警惕性很高，从来不跟我们这些下线直接见面。我只有他的账户和联系方式，全在这里面了。我知道的就这些，大侠饶了我吧。哼，算你小子识相。叶青，你去联系一下江路，让他查一下这里面的电话和银行账户，尽快告诉我结果。明白。听说有人把咱们一直没查到的电诈窝点给端了，什么来头啊？不知道，说是之前见过的熟人。熟人还这么逆天，不会是……哟，来得挺快嘛！还真是陆老师啊！文九，现在轮到你表演了。警察先生，我已经知道错了。先把我们抓走吧！我去，什么情况？赃款数额和所有口供物证已经全部整理在这里了，还请您收好。你还挺自觉的嘛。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有什么需要，请您随时审问我，我一定全力配合。这都什么情况？好了，这伙人就交给你们了。是，多谢陆老师帮忙。慢走。江路啊，你查到什么了吗？我查到了一大批流水异常的银行账号，再根据叶青发过来的电话号码，已经确定了瘦虎的位置。看得不错，具体位置在哪儿？在滇南边境。初夜，我这是在哪里？
楚夜，我这是在哪里？